主料、山楂、叶儿、辅料、冰糖，用餐人数一到两人，一块银耳不到半小时泡发出这么一大碗，真是神奇呀。把银耳掰成小肚备用，山楂洗干净切开取核，锅里加水，把银耳山楂倒进去，大火烧开，小火咕咚20分钟，最后放冰糖调味。 OK， 我家厨房灯光照了暗，天黑后拍的，所以这张照片比较模糊。煮山楂切记用铁锅，山楂里含酸和铁锅反应，人吃了容易中毒。我是用搪瓷盆煮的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订阅本频道。